哎妈，我今天要带你去一个地方，我也没有去过。那好呀。哎，但是捷运站不能。多久没有跟你一起坐捷运？这个画面。哎，他那个报站最后讲的几句话我没听明白。这个小小的是对啊，这个101。哎，哇！你知道五月天吗？唱歌那个组合，江蕙你认识吗？我认识呀。就唱歌的嘛。对。咋了？你意思应该盖房子？哎，是呀，他盖房子可能经济效益更好一些。台北还是很注重这个城市这个环境这个你来第一天就能感受得到，特别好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当当，我是当当的妈妈。我们现在在台北车站。哎妈，我今天要带你去一个地方，我也没有去过。那好呀，我们坐捷运去。好的，那我想接点热水啊，这个简单，在台湾你就只要找到7就可以接热水啦。走，好的，我们去接。走蛋去，但这家我不知道在哪，看一下。这里就有了，茶叶蛋这里。好的，这里就可以接热水。习惯喝热水，到处就是找热水，很方便吧？这样年龄大的人啊，喝凉水还是很舒服啊。接到了热水，但是捷运站不能喝水，也不能吃东西。是的，就是出了捷运就可以了。对呀，我带着它吧。对。我出了捷运站我再喝。这边。好的，走，我们吃卡心肉。好吗？溜的。做这个吧，做这个。还有座位，太好了。还有座位，哇，多久没有跟你一起坐捷运了？上一次是4年前了。这个画面简直。平时都是我自己呀，然后你也是你自己呀。是呀，我们终于可以2合1了，而且还是在台北。对，多不容易啊！哎呀，实际上是疫情，本来也是应该很容易的事情。对，都是疫情搞的，这2年不太容易，是吧？以后常来，下次跟我爸一起来。那一定。这还有个位置，人家就想着他要来，给他留着了。对。我们下一站要下了，下一站。刚才他那个报站最后讲的几句话我没听明白。最后就是客家话。客家人还是比较多的，是吧？对，所以它有普通话、英语、台语、客家话。我们到啦。是这个地方，森林公园。对。其实森林公园，你应该也想说怎么会去森林公园？我要给你看一下它有多厉害。走，好，我们可以去。而且你看，它用这一站当就是站名，对，当这个站名，就是它很厉害，还是很出名的。站里面就可以看到那个，小心，好玻璃房一样的。对呀，应该都可以。它因为这个整个都是一个公园，就是这么大。对呀，应该是。所以它不会特别写哪一个口是大安森林公园，这整个都是大安森林公园。对呀，可以走走看看，是感受一下。可以，好的。你看他画的这边嘛，应该是2、3、4、5可以出去。对。这边那我们23这里。那我们从这边走。好了。哎呀，看到了我喜欢的，一直想来的咖啡店，竟然今天可以跟妈妈来了。你看，妈，后面是我喜欢那个咖啡店路易莎，前面就是 M 打头那个 Metro 吧，可能这么读，就是捷运的意思。捷运的对，它是咖啡店，不是，它是捷运跟那家已经有名的咖啡店一起开的一个特别的咖啡店。对，它冠名。我们是盲走的，就走到这家。这就是意外的发现。对，本来是没有想在哪，对，不是专门来找这个。好，我们先转。完了坐着连休息，你还可以品尝一下你喜欢的。对，你看这个站，哇，有点像那种玻璃花房的感觉。是呀，它地下的设计也特别好。对，我妈刚还拍了一段，我还拍了一段，拍给她的朋友。就是不一样的地铁站设计，真的是很享受阳光的感觉。享受阳光，而且它和它这个站的名字也很就是很有森林感，很衔接的很好。妈，你看一出来就是公园。对呀，走吧。超级大，先拍。你看后面是101。对，你可以这样看一下，这个小小的是101。对啊，这个101。哎，对，这个下去，等一下咱俩就在那里我一会儿喝咖啡。我们转一圈，走困了，走累了来这儿。对，补充一下营养。好，先去吸氧啊，等一下拱起。我是沾了你的福气，你别看它也是就是在捷运站某一站，但我都没来过。看旁边有阿姨在拍照，多美。对，哇，咱们也走这里面这个小路比较舒服。好的，走小路，刚好也不晒，还比较舒服。对，你看这个红掌，我在家里买了养了有好像快1年了，还挺好的。人家就在地下住着，就是把它当一种
把它就是城市植物。城市植物，对。嗯，哇，鹤吧，是吧？哇，超多哎！走走走走，去咱们看一下，去看一下，走。有点像植物园的感觉。是呀，哎，那应该个是白鹭。应该是，好你就美啊！因为植物，你这个环境好了，它才会来呀。这些鸟，对特别这些鸟对，它比较聪明。他们好像在清那个。清那个水里面的杂质。希望为执行外来侵物种哦，垃圾雨，专门把它对，繁殖啊，对。中国现在也一大堆了。那它最早肯定还是随放生了，多大？这是外来物种。它会对这个生态颜色看见没？哪个颜色？黄黄的，看见漂亮吧？挺可爱的，哇，真的。红嘴，嘴是红的。高兴了啊！还有那个黑的，哎，那个黄头的。哇，这里生态可以。在城市中间有这么好的生态也非常不容易哈。对啊，吸引了那么多的白鹭。我还第一次来。哎，你看那是什么花呀？就那一枝，看，它白的还挺漂亮的啊，那个开的特别好。我妈跟逛公园似的。油呢？啊，哪里？有一个龟，那么小，潜水潜下去了。哎，你看天上飞的，哎，这有点人间仙境的感觉，有一点。我才知道，原来大安森林公园是这样的。大安森林公园。对呀，跟妈妈一起感受了一下自然环境非常好。你看那里停了大概有，我们感觉有几十只吧？几十只，有了，应该有了。还不是一个品种。对，有的是黄头。妈已经开始拍上了，等会儿又发给他的4人帮。大生态池，大家来这里的时候可以来这里直接站这个角度，就是最佳的。我妈已经去了，我妈已经占领最佳角度。哟，她在吃东西呢，哇，各种鱼。看我拍这个吗？后面就是城市的楼房，我看了呀。然后这块就有一只这样的鸟，这不是啊？这你拍的？还有这只鸟，灰色的。哎，刚好城市的楼房跟这个拍到一起。你看它还在那儿不走。哇，我拍了它飞这段挺长的。妈，你看你离这个松鼠多近？对呀。哎，它找了个东西在吃。好近啊，你俩好近。它嘴里叼了一个东西。哦，是啊。它为啥肚子底下是红色的？哦，那个赤腹松鼠。赤腹就是那个红色的那个。赤是红的意思，我知道。看，我还算比较博学吧，因为我之前拍松鼠的时候有研究一下。研究过了你才这样。叫什么？赤腹松鼠。对，你看它多好玩，叫我把它拍一下。啊，你拍，我妈又要拍了。颜色太像了，拍了都看不来是它。哎呀，肚子好红啊！我妈一定要拍到它。我一定要拍着它。哎呀，太好玩了！它进来就走了，你看那胳膊。可能是谁不小心掉了吧，人家不让喂食。我妈这个手机内存不知道够不够用，啥都想拍。你看这个妈，这个是一个，你知道叫演艺广场一样。你知道5月天吗？听过吗？唱歌那个组合，对，他们就是在这里发家的，就是他们可能当时是在这里小唱啊，就是这种录，就是这种唱出名的。对，唱出名的。我妈也知道5月天。5月天当然知道。你看我妈找了一条森林小径一样，说像个森林小径。对，从这儿可以走出去啊，你还会找？哎妈，你看旁边，它有那个萤火虫富裕区。这个地方应该就是繁育萤火虫的啦。对，它是你没看，你不要进去。对啊，还留一片这个哈。留一片这个地方专门给萤火虫。看我妈来的多是时候，从4月10号开始是萤火虫季。对。印象我见过这种虫子，好像我也没见过。小时候可能我觉得好像还有呢，闪闪的说是那萤火虫。现在可能是因为生态的问题，这个虫子现在就很少见。妈，你知道不？你现在拍的这个楼，你知道谁住在这里吗？江蕙，你认识吗？哦，认识呀。就唱歌的吗？对，哎，你厉害，唱台语歌。对。他就是周杰伦当时给他介绍。他买的这个房子，对呀，整个在家里就看到整个，对，看好多人拍，因为它的环境生态环境啥也比较好，它这个地理位置特别好，所以这个楼肯定是他卖的比较贵吧？对啊，
和妈妈逛完啦，然后逛的其实今天天还挺热的哈，你一来天气就好了啊，挺好的，挺好的天气。然后挺渴的，我们刚刚就去路易莎喝了一下咖啡。本来准备坐捷运走，但是有人特别喜欢这个捷运站。对呀，你看这个捷运站真的比较别致啊，因为它就像哎，对，像个大花房一样。对对对，温室那种花房，然后一定要在这儿坐一下。对呀，有个青蛙。对，我们坐的这个就像在一个水池子里面嘛，所以他这儿做了一个青蛙，就是代表这个意思吧，是吧？你今天逛完这个大安森林公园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觉得非常好，觉得这么一个好像一个寸土寸金的地方吧，用来建这么大一个公园，好像是。你意思应该盖房子？是呀，它盖房子可能经济效益更好一些。但是吧，城市确实需要这种天然的，就像氧吧一样，是吧？把它留下来，对，需要一个这样的地方。对呀，大家休闲呀、娱乐呀，对呀，特别好哈。而且真的现在台北还是很注重这个城市这个环境这个啊。被你发现了，你来第一天就能感受得到。是呀，肯定是不一样的呀。对呀，你走走看看，你到处都是像街心小花园。对。哦，因为我妈之前来的时候，我有带她去公园，就她记得说，哎，这个记得上次旁边是个公园，就她都记得那些小公园。是呀，从这个公园，哎，好像从这个怎么走从小公园穿过去，对，到处都是公园。所以这种小街心公园特别好啊！一个城市，实际上城市就应该是这样，不是都是水泥高楼呀，对，是吧？那样人也不舒服哈。接下来反正还有很多天嘛，再带你慢慢感受，你再好好感受一下。对，好啦，那我们期见，拜拜拜。